我没学技能。我带着致命诅咒的，带枪知道。你要用斧子或者那种。完了，哎，真的假的？马上就好。他在我下半区的，在我下半两边的。OK， 在你下半区吧。枪二了，二了，直接往后退。我们俩二。不着急跟他们打。OK， 等你三吧，是你三厉害。我知道，他欠缺在下。嗯。也被 Q 了，这就漏了，这就漏了。哦，漏了，等下怪吧。这好像是狙的兄弟。我们少吃一个兵，到不了三啊。我们少吃一个兵吗？我来了，我怎么没注意？但我们还是我在靠，但我们还是能先分。所以你 A 这个。对啊，我们去看核心也可以。他直接交闪了，确实少吃一个兵。核心能打吗？打不了吗？来，把核心。可以打，可以打。我在靠，千珏没闪，炸掉也没闪，不用了，他们怎么开我了？想带怪，漂亮！我操，这样玩游戏的吗？这千珏，那硬搞！来，他没双招。那你要火了，可能直接靠下了。捞一下，把线堆起。可以吗？他们在搞啊。不用特别特。不要。你怎么跳走了？我不该跳，解决了。哇！人马，结果你跳他，他死了。我不该跳走，我该跳他的。而且我有 W， 你怕什么？打他。打不死。哎呦，我操！走吧。哎，打都不打了。不是，我俩出问题了，知道吗？我没出问题。我是列娜塔呀，你被他开到，怎么？哎，我不应该。我这边好伤。没事，别。你妈，你输一万次我不说你，我搞一次你就逼。不，我从来都是师傅我必说他的，我不说他下次不改。我的。上路教什么技能了吗？教引燃还有虚弱。这也称得上是挑战吗？哎，我傻逼了，兄弟，好久没玩这个小炮了。哇，他俩刚才就是在送，你知道吧？我说这么好，别叫了，我操，过去了。我的啊，我的爹， okay. 我的。我错了，兄弟。我的剑准备好。宝剑上了，但我靠不了。感觉也难。哎，这是好烦啊！没事，泰坦刷刷兄弟，还好，这是我能接受的一点。你接受不了这波，我们有80%的概率会被天爵抓。对，10000%的概率，但是。但是这个线怎么办？他在推啊，他有点傻逼啊，兄弟。没管他，泰坦没漏。主要泰坦没漏，这压力好大呀，我不敢推啊。推了不吃了就好了。下的千珏肯定是在下的。包带下的。啊，走。漏了，好漏。我感觉这个针眼要没，怎么说？没了就没了，无所谓。放个眼。我都没地方插的。泰坦还没漏。不能往上靠的，我可以看你对面有东西啊，狙的兄弟，加料有大呀，可以直接来了吧 ？OK， 打个大招呗，可以啊，好像来，可以打，
可以打。我们的落飞线杀肯定他丢了。他一个人吃了好多经验。对啊。杀吗？好耶。哎，没想过。当然了，那中上野跟我们没啥关系，等一会儿等他们包就行了。我没有对手。不能有这种想法。我说了，这个针眼必备牌。如果啊，你说。河仙他们下路河仙自己吃了吗？有点帅。我可以直接下来的。不行。可以吗？哇，真有预判。他们俩是有那个的，有东西的。不是他们俩，我没来呢。哎。这手法好像吃到了，他进我下半区的。哎，我跳他刚刚那波真的、啊、也没办法。现在我们是对面那种情况。对呀、啊，就是我 Q 谁谁死。可以看见哈罗吗？一起。来看。辅助也在，应该打我。我靠，这里有个针眼，有点高了。这也称得上是挑战吗？应该回了，直接回。看先锋吧 ，OK OK， 我推了卡，那卡莎是六的，他们下路应该是先到，知道不？什么下路？应该是直接过去的，因为他等级比我高。我的剑准备好了。你小心十四，估计在这个方向，你会遇的。没去没去，直接动吧，我到了。直接动吧，那就这波。动吧动吧，他们下路还在抢。我在下待不了，兄弟，我真待不了。没错，我下两枚弹。月的泰坦要六的这波。我先往下靠，没事，你往下靠，你往下靠，我再往下靠，然后我不漏，我不漏。我感觉一样会被月啊，他你看这加里奥往下靠了，去不了兄弟，要被月。那最终的。对，去不了，要被月的。然后最终吧，那就一样。压中压中。直接压中推的吧。我们四个一起推吗？对，可以推啊，卡莎来不了啊。别放前锋，别放前锋，最后两个冲干。别放前锋，别放前锋。OK， 还可以吗？可惜啊，我这波开的挺好的，我只能。大招有点帅。他没闪，没大了，千珏。我们直接推了吗？直接推啊，能推吗？没闪没大 ，AD 不在呀、啊。算了吧。你们下塔也追不掉。直接预判他的 Q 接杆，哎，可惜不闪。这不帅吗？帅啊！他有大呀。夸了呀。可惜，只能晕到他就看不起来，亏死了。你能晕到他们，晕不到就算了。哎，他一个人。给他杀了。我没那个。哎。交给你了。坚决也下来了，三个起来把他越了。他在卖嘛，这不是经典，他都不掉闪。加里奥有大的吧？没、有，他来不及，他来不及的。来吧。这没错呀。这眼石一直出不出来，好着急啊！你打泰坦，你出一个就好，出一个就好，出不出来？不可能出那个的。真的来看小龙吧，我好要被越，我装备太烂了呀，哎，很烦，这一波都是慢慢打吧，我心态要崩，小龙能没事，打不了了吧，我去一下，如此不入流的风格，他们小龙还不打吗？
铁男没大的能飞吗？我操！可以可以。他没大没闪。来吧。直接走吧。我在唠的，我在唠的。嗯。我等队友。你下聊大招。那啥。走不了，直接走不了，走不了，走不了。小心下路啊，我们也在下啊，能快点走。往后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没事，他们来不了，没那么快，你们守中就好了。好好。天狱应该在下的。他们家野区吧。我们下野区有人呢。哎，他在打蓝 buff。完了，哎呀，好像要不了。去不了，去不了。他撩有大的。那算了。可以打吗？对面扫个人，对面扫个人。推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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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推推！打打打打打！好杀好杀！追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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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在打！哎，有个迷路的。我操，卡莎一失血，太远了，这泰坦没有扑到。还有铁男，两个两个有吗？铁男，他没大了。快，我追踪，我追踪。你们能杀吗？我可以套个点燃。可以杀，可以杀。当烟雾弹。哇！算了，来，石子老师救我。这他妈裸上影片啊！不知道跟谁学的。上河线你看能不能吃一下？吃不了就算了吧，给他吧。我。不过还行。别人也尝试过，但只有我。我们第三条小龙要打了呀，要你们发育一下吧。我不能出力，我发育小分量。没闪没大，先分给他们吧。推中，推中别啊，那去吗？我敢压中吧。我来得及，我来。等下我听没闪，等我很摇可以处理，哥哥，吃完这波兵我可以。推。马上就扛。啊，不是特别两个。过去，有点吓人。泰坦，我知道。啊？六。上路有个线啊，上路有个线啊。你是把双线吃了吧？哎呀。嗯。我来吃吧。嗯，来吃吧。是没闪的，我知道，他应该大好。快扑没去，我可以飞过来。没有直接打怎么说？我直接飞。来，看一下他球，看一下球。OK 卡莎没血的半血，卡莎半血，看后面吧，看卡莎吧，没人看卡莎。这玩意儿裸帽子呢，我操！不知道，那就不。不过其实开的还可以了。我刚刚没有回家补装备的。泰坦第一声没秒掉，这卡莎一个人在打我。泰坦交闪了。第一声都没。
要打了这波，算了，我感觉还是等迟早再稳。这也称得上是挑战吗？他没大的，这波下路能飞吗？可以飞，可以飞。天爵也在吗？我也在的这波。现在在蹲我，我操！天爵往下靠了呀！哦，回来回来，来中了来中。准备好了。来吗？嗯，真难吗？等我带吧，赶紧打成打不了了。我觉得也是。别人也尝试过，但只有我成功。主要守大龙，他们打大龙有点快呀。嗯。他先锋还没放啊，铁男身上的。马上就好。闭一下，我去买灯眼。靠下了，天爵。我啥时候？把啥靠过去了？那小心别被看，过不来的。我飞了，我飞了，我飞了。飞打，飞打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加雕有大呀！在我在我在我走走走，加雕有大，走走走走走，加雕有大。卡他没闪的，卡他没闪。然后，不过压大龙视野，过来压大龙视野。那能压吗？我没经验了。算你们走吧，我一个人拍吧。OK OK。我逼他回家补针啊。锐利的剑，锐利的眼。旁边有人很多的。他们有什么技能吗？卡莎没闪的，卡莎是没闪的。可以的，等我大吧，最好等一下。这也称得上是挑战吗？天爵应该是靠着加里奥那条路。我在看你们看大轮子，看大轮子，发了。我们压中吧，压中吧。他太阳没大，应该不敢开的。你们别被开啊！我才下路二坦。走上去。OK OK， 不会被开，不会被开。小罗一封中啊，他们应该整个小罗。嗯，等我换个二坦，下掉来下的，换不了了。全抓你啊！等天元上去了，天元是往上。我回家不演，回家不演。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要打大龙啊！我操！在我这，想动，好像已经动了。天元身上有一个什么？试一下，哎，吃不了狗吧？直接压中看下路小红视野吧，我直接过小红视野，避一下，避一下。坏了呀！我差点死亡之舞。你说吧，我想上这先抢一下。很难打。马上
我这飞他们没视野的，我们有视野的，我这边没视野的。他们要直接打的。我想直接打，中线。他们所有金龙都有卡山，卡山有表。我往这边飞了。卡山有表，过去。铁蛋没闪。可以吗？哇、哦，漂亮。可以，要注意卡萨。拉一下。我没有。哎呦，我他妈也被秒了。难受。卡萨装备点好。嗯。没办法，我这波已经拉千九秒了，有个大好的。我们可以找个夹角的位置吧，我开一波好玩，可以打一打，还是等我带吧，我觉得也是。HP 我上一清，哎呦，锐利的剑，锐利的眼，这压中了呀，中了给了吗？走不了啊，别死啊，走不了给了，走高地吧，别死别死，高地也不好，高地能守吗？他们正面四个人是吧？对的，他们避想避他们，别被一波啊！一波不了，我活了。我大招好太慢了。可以拖一下他们。这也称得上是卡伤。没事，我再拖他们时间。出去 A 一下他就死了，好太慢了。别死，死了要被一波的。留住一个能上。我在靠。这波可以打，看卡萨。他死了可以。可以追，我在。谁没闪？对。他移速有点快啊，追不上啊。他妈的！怎么才卡中一啊？卡中一。大家兵线。我的明天过了，哎，刚好像现在在下，那可以猜啊，现在在下，马上就好，还可以压一下，好像走吧，算了，我想也是，给我个破剑子，佛甲，可以。他们想直接抱团逼中的，不让我带。已经在压了，赶紧逼。我飞了。不行，我血太少了，我要回家了。算了吧。我在靠。加二守不了，守高地，最好守高地。哇！打一个大，打天军一个大，藏起来了。给吧，打不了。给吧，是的。
状态看大龙吧。那真得穿龙了呀！哎呦，大龙就没了。给了，能稍微拖一下吗？我看能不能换个高地。哎，他回家能不能打断一下？打断一下吧。打断不了。没视野。那算了。打太快了。拿下吧。我的剑准备好了。别打刀了。这个必须要打的。一定要接这波团的，把中线处理好吧，线先处理好了吧。我看能不能开波好团吧，我开个好大有机会的。别人也尝试过，我推个小出来吧。可以。看中线了。我就从中路靠过，从中路压过去吧。我们一起从中路压过去吧。别的路别的地方不好，别去那边压。我往里面飞，我往这边飞了，我往这边飞了。我他妈球掉。这波好大，这波好大。我打很多个，你们能不能？啊，这波大了五个。这个比闪现慢 R 的 W 四啊，这波 R 了五个，哎，没办法，装备差太多了。我的，没事，我的，别打好。我们下了那波，对，杀小蛮腰就赢了。对呀、啊。哎，有机会吗？好像还有机会。杀 AD， 杀 AD。千珏。我在放，你看。牛逼！我操！拉一下。拉！哎呦！别进！我在。可以打，拉一下！来人！大招没有扔的龙。看加疗，先看加疗。很好，我操！可以中。没兵线，去下手下手下手下。加。下路呀。下。哎，感觉不能让他们铁男关键机，键机打不了。哎，来吧，最后一波。给我点钱，给我点钱。有点甜，哎呦，没吃到。操！这铁男远古 buff 还有啊？我这个看能不能拉一下我。
我的对吧？没关系。封印小炮。